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回九位。今天我们继续来玩，那个应该不需要再重复讲了吧？算了，我们今天继续来玩，叫什么名字啊？Airplane Story，就是对。那我们上期呢，就是对，我输了。那我们今天希望可以胜出下去。那我们能开始吧？还没有开始，我开始了。好，现在干什么？哦，对，这是我们的那个牌，11，I11才对，I 在这里，快抓吧。怎么不能？现在，好，能了。这好像又是漂浮着的这个牌。啊！怎么这个是蓝色的？有个人坐在我前面呢。圣诞帽，怎么有点怪怪的？怎么有一个黑色围在外面的黑色的线？算了，不管了。我们出来等吧。我们就来等一下吧。好了。好 ，OK， 好的。好了吗？怎么知道了吗？那你怎么知道了吗？我们打动作也太大吧，这个飞机。好，现在做什么呢？哦对，食物，快点给我！我要，给我，快点给我！你在哪里？哦，在这里，快点给我！好，推我，再推我。好，要干什么呢？走路太慢了吧？有2个人呢。到现在还没有发现到。我到现在才发现到。哦，又来了。你们自己去挖吧，我就在这边好了。怎么？好像在摇头哎！你不要给我们嘛，可是你不要给我上来，为什么？面包那么早够吗？怎么面包好像就没有被拿到一样？你没有管他吗？你又走不见了，又不见了。找到了，走吧。哎呀，好多。全部都开着。这是我的行李箱啊。好，现在干什么？我的行李箱怎么是黑色的？好，晚安，要准备好了。我先坐在我的椅子上。
等啦。又来了又来了，不是接受吧。耶，我有个新好友了。不是没有电啦，是那个奇怪的人制作的考试。你们，OK， 坐在椅子上，不要慌。哟。我也不知道啊。这到底是什么动作？那个是动作，那应该是动作，不是表情。我跟你讲，哦，的确是表情。好，现在做什么？现在回到飞机上了，然后要坐回座位吗？呀，回来了！要准备好那个氧气的东西，不知道叫什么。OK， 差不多到了。好，然后坏消息呢？哦，准备好，又来了！快点！哎，我的座位就有了，快点拿！给拿到了，我拿到吗？哦，又拿到了。好，正在干什么？哦，还剩5个人而已。怎么回事？哦 no， 遇到那个炸弹的时候了。哦，幸好不是我。快点去帮他！快点！我先！我先拿，我拿不到。快点拿！我先拿。啊，不是我先吗？哈，不公平。知道说哟。红色的不要，是蓝色的。
跟你们说了，是蓝色的，蓝色。好，只剩4个人，不是有3个人吗？还有个人跑去哪里了？哦，只能有4个人。现在去哪里呀？哦，不要，只有我感觉有一种不好的预感。他们昏迷了，快点找那个驾驶员。快醒来呀！你在干什么？啊！我就有这种躺的姿势啊！快点！队长，请这里呀！哦，锁着了，你不要跑啊！快点啊！有的说的有不好的预感。我们找到那个什么密码，找到密码。好，密码，耶，已经好了。差点要大喊出来了，我差点要大叫了。发生在那里啊，危险啦！不要，快站在这里！知道我们来的，我们全部什么？这什么意思啊？对啊，这不可能！不要，在干什么？要跑吗？要逃跑吗？啊？怎么回事？可以进去吗？我要进去啊！他是怎么进去的？快点啊！全部都按！可以按的吗？可以按的。不要啊！你也昏迷了。快点，全部都按！按了，快点按！还在可以按的。快点！这烟到底是从哪里冒出来的？根本就不是从这边冒出来的。快点！你要按按钮吧？应该是的。也有手指。卡住手指了，要按！要找自动驾驶的吗？这那个按钮，怎么按的都按不到。应该可以按的。我按！快点！有些按不到啊！快点按！全部都按！不要聚集在一个地方，不要聚集在同一个地方。快点，你来不及的，没有时间了。好险哦，真的好刺激，好紧张。全部都给按下了，这些按钮应该都是没有用的吧？哇，真的有好多按钮哦。对啊，我也是要回家。好，现在干什么呢？我不要过来这边。那我们需要找电话，紧急电话，应该是这样子说。OK， 我真的好生气哦，好好玩哦。Hello， 我们需要帮忙。
诶，怎么是同一个人啊？我是他的克隆体吗？全部的人在戴口罩，现在是疫情的关系，谁要戴口罩1米距离。他们要驾驶这个飞机了。OK， 有个任务我们做。我们要做什么？西欧派人？那是什么？啊，等等我！我也跑太慢了吧？快一点！哇，你会驾飞机吗？你有驾照吗？我觉得你根本就不会驾。啊，又来了，蜘蛛道！你根本就不会驾飞机。不是他不会驾，是哦哟，这边，这边！怎么办？你们人类真是太好笑了。这个蜜已经被描写了。快点跑！我在跳！我要干什么？他需要拯救飞机。我们哪有弱？我们一点都不弱。我们是很坚强的。他就这样走掉了吗？我在那边跳舞，快点跳舞，快点！诶，没有反应。哦，不可以用。快点要回家了，快点！我要呕吐了。就这样吗？好吧，这样我会更长久诶。好，结束了。哇，真的蛮好玩的，不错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我们这一期呢，我们是拍让我们成功深入下去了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记得帮这个影片点赞、订阅还有分享出去。我是 OQ 建伟，我们下期影片再见，拜拜。